台湾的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《丧钟为你而鸣》的作者王源，来自马来西亚。我是一个猫奴，养了五只猫。这部小说的创作灵感来自好几个地方，其中一个是来自科幻剧《黑镜》的第五季第二集。我在构思小说的时候，并没有特别想要传递什么理念，但是从主题来说，这可能是一本在讲人类还有科技之间的关系的小说。能够入围决选，当然非常的开心，然后也觉得超级幸运。我怀疑这是作为猫奴的一种回报。很开心这本书能够在台湾出版，希望大家能够多多指教。